伫咧进前，大法官有解释讲，因为性别平等限制女性劳工伫半暝做工课是违反宪法的。就学者认为讲，不管查甫查某，伫咧半暝上班拢是一种伤害，应该甲法条改做无分性别，拢爱受到保障才对。莫因为性别平等，煞变做是另外一种伤害劳工的方式。原地劳基法49条第1项规定，除非伫经过工会也是劳资会议的同意，伫一定的配套措施之下，雇主才会当要求女性劳工伫暗时做工课。不过，顶个月20日，司法院大法官认为，限制女性伫夜间做工课，碍着性别平等，宣布违宪。今仔日伫立法院引起学者甲工会团体的讨论。如果你认为说，对于女性劳工夜间工作的这些种种的规范，形成对男性劳工的不平等的时候，那为什么他去把女性劳工的保护把它拿掉，而不是采取一个把男性劳工也一起拉进来？柯春干认为，暗时做工课无分性别，对身体拢有影响，建议应该甲宣布违宪的49条第1项改做无分性别拢受到保障。另外，这项解释嘛讲到，因为个人的差异，这种保护无一定适合透过工会也是劳资会议来决定。嘛有学者烦恼，安尼宣布可能会减弱工会的力量。你劳工敢跟雇主说，本人不同意你制定的工作规则，请你不要叫我夜间工作。请问劳工讲得出这一句话吗？因为讲不出来，才需要我们49条。那请问为什么我们社会没有去思考说，雇主有没有尽到协商的义务？而是去检讨说，劳工这边是不是被工会所侵害？学者指出，劳工虽然有无同意暗时做工课的权利，但是实务上真罕得有劳工假拒绝，所以才需要工会保护。司法院民事厅是讲，针对大法官的释宪，因为一款无同，无法度做回应，但是相信释字807是未来修法的开始。记者郭冠场随台北报道。